这资本长着腿儿，鼻子还特灵，趋利避害，哪儿有危险就从哪儿往外撤，哪儿安全就往哪儿扎。最近，台湾地区正在悄悄发生一场以万亿为单位的财富大迁徙，岛内的高净值人群害怕台海风险升高，自己受到牵连，正排着队的把资产转移到海外。根据机构统计，台湾民众现在新加坡持有的境外资产已高达10.4万亿新台币，正是超过了香港特区的9.6万亿。算上隐形资产呢，真实数字可能更加惊人。他们不为别的，把钱放在海外，纯粹为了以防万一，相当于给自己留了一个停机坪，发生紧急情况时，手头还能留有东山再起的家底。这表面上看是资本转移，骨子里就是在买保险找退路。相似的事儿呢，过去也曾发生，而且全都发生在比较极端的情况之下。1970年代初，台湾地区面临一系列的外部变故，引发了严重的信任危机。大量的富裕阶层抛售房产，将资金转移并滞留在海外。到了1996年，台海局势紧张时期，同样的一幕再次上演。当时飞往美加的航班一票难求，富人们急忙兑换美元转移海外，连许多中小企业也加速将资金外移。如今的万亿资金大挪移完全是历史的重演，资本的流向直接反映了台湾社会里最懂经济的群体用真金白银对岛内当前的路线投下了一张巨大的不信任票。岛内现在的氛围十分魔幻，当政者天天给民众做心理按摩，高喊一切尽在掌握，他们实际的操作却在不断推高对抗烈度，让两岸关系越来越紧绷。普通老百姓每天忙着柴米油盐，无暇顾及这些，而掌握着大量财富、信息灵通的人更加关注事态走向。发现政策环境把这艘船往风暴中心开时，他们的第一反应就是赶紧的找救生艇，绝不会跟着喊空洞的口号，更不会跟着一起沉船。而大陆对这个现象看得很透彻，国台办发言人直接点名，这属于正常的避险操作。正常2个字用得极其精准。当和平稳定成为稀缺品，资本出逃完全符合人性常理。这也戳破了岛内某些政客苦心经营的虚假繁荣，指出了问题的病根所在。只要谋求分裂的动作不停，外部干涉的黑手还在搅局，台湾就永远安宁不了。种下制造对立的因，必然要承受资本逃离、社会恐慌的这个果。资本流失带走的远不止银行账户里的数字，资金外流意味着产业投资减少，高端就业岗位萎缩，经济造血能力下降。高净值人群能花重金在海外设立家族办公室，给自己买好安全船票，而台北街头刚毕业的年轻人，高雄夜市起早贪黑的小商户根本没有海外账户和停机坪，他们的身家性命和未来全都被牢牢绑在这座岛上。面对危机，岛内有人有能力跳出这个高压锅，而更多的人则无奈要留在锅里。不仅要留在锅里，还要为一小部分人的贪婪和疯狂去背锅。一旦局势因为某些人的政治私利失控，富人可以在海外别墅里看着新闻叹气，真正要留在岛内面对满目疮痍、承担所有代价的，永远是那些最无辜、最普通的台湾老百姓。财富在搬家，其意义早已超出了经济新闻的范畴它像一面镜子，照出了岛内某些政客的自私与疯狂，也照出了普通民众的无奈。岛内少数政客的操作，把一个原本可以安居乐业的宝岛变成了一个连富人都要随时准备弃船的火药桶。每一个真正关心台湾未来的人都应该对此深思。